根据卫福部统计，每天精制糖的摄取量只能占总热量 10% 以下，最低至 5%。 以正常女生摄取1500大卡来换算，精制糖摄取只能占150卡，换算下来等于4到8颗方糖，只要一杯全糖手摇饮就会爆表。此外，连平时看起来健康的调和蔬果汁，一瓶都含有6颗方糖，所以很容易让孩子在不知不觉中超